皮肤就像做过雷射一样，会很清透，然后很紧实，甚至连一些细纹啊、毛孔啊都会淡化。之前那个姚元浩说，你都埋怨你没有看他的那个电视的节目，那你后来有没有在看那个《姓名日记》？如果他愿意用铅笔、奇迹光、三笑收呼噜，我就愿意看。最近很流行的就是模特学校，就是名模学校。那你有没有给一些新的现在想要当名模的一些年轻朋友们一些建议？我觉得模特这个行业真的不是大家外表看到的那么光鲜亮丽，其实它背后要付出很多的辛苦的时间啊，或者甚至你要熬过可能真的赚不到钱的时间。所以我觉得如果要真的要走这一行的话，必须要有一颗很坚强的心脏，然后要对这个行业真的抱着非常大的兴趣以及热忱，然后要一路上不断帮自己加油，心态走得下去，它真的没有大家想的那么简单。好，那您刚有说提到雷射嘛，雷射的话使用上比较痛，有疼痛的感觉，那跟这个的比较差异？因为我们像做飞梭雷射的话呢，修复期大家都知道它一定会红肿，所以女生可能那时候就没办法化妆，甚至没办法出门约会呀、上班。因为现在女孩子都是上班族比较多嘛，所以如果要做这样子的疗程的话，必须真的要有那个时间来待在家里面好好的休息。但是我想不是那么多人有这样子的时间嘛，所以如果能够用保养品就可以达到做雷射的效果的话，我觉得这个真的是值得一试。因为现在太阳很大哈，除了这个产品之外，还会用其他什么方式来做保养？我觉得女孩子最怕的就是长皱纹，因为长皱纹就像刚刚医师有提的，它不是只有老化才会生皱纹。像我们如果太阳晒多啦，或是擦保养品啊、化妆的手势不对、过于拉扯我们的皮肤的话，都会生细纹，这些都会让我们看起来可能比实际年龄还要再成熟。所以只要多注意这些细节的话，再加上用对保养品，所以就可以避免这些细纹产生。最近有很多的什么所谓宅男女神都会跨足到唱片业，就是唱片，按我们这个计划。我不是女神，所以我没有这个计划。我们是会很乐于的在每个当下做我喜欢做的工作，就这样。